欢迎收看我们为您直播的2023赛季中超联赛第29轮，北京国安队在主场工人体育场来对阵成都荣成队的比赛。这是联赛的2023赛季倒数第二轮的比赛。那今天呢，我们还是请到了观众朋友非常熟悉的前国安队的著名球员，我们的足球评论顾问王长庆，和我们共同来分享这场比赛。长庆你好。贝老师好，电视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下午好。因为是最后一个主场，所以这场比赛呢在赛前又出现了一票难求的情况。那在下午场的比赛呢，虽然是下午场的比赛，但是大家呢还是怀着很兴奋很激动的心情来到这座球场。不过呢，这场比赛对于国安队来说，这是这个赛季我们在主场的第一个下午场的比赛。虽然是最后一个主场，但是第一个下午场的比赛，所以下午踢比赛，这个球员的兴奋度是不是会受到一些影响？确实是因为联赛最后接近尾声了，那而且有争冠的悬念，也有这个降级的悬念，所以最后两轮大家这个每一轮啊都是统一时间比赛，所以定在了下午3:30这个时间啊。应该说下午比赛的时间，这个时间段好像对于国安队来说兴奋度啊，包括就是成绩好像没有这个夜晚比赛的时候那么理想啊。不过这场比赛对于双方来说，求战欲望都不用怀疑，因为两支球队还都怀有着参加下个赛季的亚冠联赛的梦想。对，那么国安队现在积分是48分，排在第5位，成都呢是47分，排在了第6位，两队只有一个名次和一个积分的差距，那都怀有一些希望，但是又非常的艰难，因为前面还有申花跟浙江，都是在亚冠资格的这个战团里面。那两支球队呢，这场比赛都必须要取胜，才能够把这个争夺亚冠资格的悬念保留到最后一轮。对，确实是，应该说作为这个第五、第六名这两支球队虽然是抱有希望，但是这场比赛对于他们两间来说，应该说平局其实对于任何一方都没有意义。我相信，而且这场比赛应该是一个非常精彩的大开大合的一个比拼进攻的一场比赛啊。在双方都不会保守的一个情况下呢，我们可以回想一下，在6月份的时候，北京国安队和成都荣城是进行了本赛季首回合的比赛，当时呢国安队在客场是1-0击败了成都。那一场比赛我们是被成都队打了20多脚门，全场比赛非常被动，但是靠着一个反击由乃比江破门得分才拿下了比赛。这一次可以想象，成都荣城一定是要在工体把这个场子找回来的，所以国安队不能掉以轻心。对，而且也正是那场比赛，应该说国安队打破了成都队主场不败金身。对，他们跨赛季20多轮的不败在那一场比赛当中被打破了。现在双方已经进入比赛场地，这场比赛成都荣城来到工体客场观赛的球迷啊，也应该是创造了这个赛季在工体的客队球迷的人数记录。北京国安队是王刚带着队长袖标出场。请全体接下来唱国歌仪式。接下国旗，奏唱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是结束了，这场比赛马上就要开始，双方都必须要赢的比赛。而在这场比赛的阵容方面呢，国安队其实是面临着一些困难，因为除了张稀哲还在禁赛期以外，池忠国、于大宝都是在上一场比赛当中吃到黄牌，累积了4张黄牌，没有办法参赛。张元呢又是受伤，那四个中场的主力球员都没有办法出战，国安队的阵容确实有点难度。而且今天应该说朴成也重新回到了首发阵容啊。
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双方的首发阵容的情况。客场作战的成都荣腾队呢，他们阵容是非常齐整的啊。在主力方面，他们派出了年轻的门将简涛，那么李查德、杨一鸣和五号的胡瑞宝依然是三中卫的选择。左边的翼卫呢是金明友，右边是唐淼、周定阳和甘超是两个后腰。锋线上的三名球员呢是埃克森、安德里戈和费利佩。啊，这也是三名外援。组成了这个攻击线、对，三个人加在一起的进球数19个，三个人一共打进了19个进球。本场比赛的主裁判是马宁，刚才双方队长在马宁的主持下呢是完成了挑边。本场比赛的视频助理裁判是黄毅，两名裁判员全都是来自江苏。我们来看看主队北京国安队的首发阵容，守门员是侯森，后防线是安家德乌、张成栋、李磊、王刚，这是四个主力的后卫。李可今天应该是回到六号位的位置上来代打池中国的位置。高天翼和朴成首发，两个人应该是在八号位和十号位。那么江湘佑还有杨立瑜、法比奥构成了锋线。国安还是一个4-3-3的配置，对上成都的3-4-3的基本阵型。陶伟是北京国安队这场比赛临场指挥的执行教练，因为呢主教练苏亚雷斯上一场比赛又吃到了一张黄牌，跟之前累积的黄牌累积在一起又停赛了一场。这样国安队其实主场打大连人的比赛还有主场打成都荣城的比赛，这两场比赛主教练都被停赛了。虽然主教练应该说没有在替补席啊，但是他应该说在看台上更好的角度，去观察整个阵型的这种变化。对，法比奥在上一场比赛打进点球之后呢，已经在联赛里打进了七粒进球，加上足协杯他已经有九粒进球了，半个赛季为球队贡献的进球数是有望上双的。穿着白色比赛服的就是客场作战的成都荣城，在这场比赛当中呢，他们首先开球。在上半时的比赛当中，他们是从电视画面的右侧向左侧来攻，而北京国安队呢是从左向右攻。费利佩、安家德乌的强悍防守，高天翼的争顶，张成栋解围球，张成栋为国安队的出场也超过百场了。而且今天其实对于国安队的防守压力还确实也不小啊。菲利佩呢是一个效率还不错的一个外援前锋，主要是他1.93米的身高啊，对于国安队来说是一个威胁。我们看安家德乌开场以后一直紧盯着菲利佩，安家德乌是1.90米，不过从身体的强悍度上来讲呢，安家德乌肯定不会吃亏。对，而菲利佩其实作为成都队应该说最关键的这个前面这个点啊还是非常重要的。这一下呢差边后卫身后啊打得非常的坚决啊，李磊的身后空间被对手利用到了，李磊为了追防这个球好像还受伤了，是不是刚才传中的时候踢到李磊了？打这一路的是安德里戈，哦，闷到了，他也是下窗的时候加盟，闷到了李磊的这个胃口这个部位啊。好，问题不大，变成了一个角球。唐淼，这个先看唐淼这个角球非常有质量，小心有危险，人家都抢了一下，还在六码区里，形成了混战。哦，三次的头球啊，外围还是成都控制。唐淼呢，也是北京国安的青训培养出来的球员，之前一直在广州城效力，现在呢来到成都荣城。菲利佩，菲利佩向右路分，啊哈！第一下停球没有能够停住。主教练徐正元来自韩国，今年52岁，也是著名的前韩国国脚。安家德乌解围球不远，
调整的拼抢，哎呦，菲利佩在中间，哦，小心啊，哦，这个球啊，在配合上，我们在防守上啊，出现了一些误会。对，感觉张成栋是不是有一个让啊？嗯，这个球才比赛才刚刚开始的第四分钟啊，3:00几秒，菲利佩就为成都荣城打进了一个球，这样菲利佩的联赛进球数已经达到了10个。没关系啊，比赛才刚刚开始，我们还有时间。但是刚才这个错误是怎么出现的呢？这是一个不应该让对手碰到球的这么一个场景啊。这是一个二点球，你看是都，哦，张成栋还是想去靠人了，嗯，但是没想到场上比分0-1，啊，对手钻过来了，啊，手上确实稍微有一个动作啊。对，啊，但是张成栋是投诉菲利佩有犯规啊。嗯，但是裁判员认为呢，这个球构不成犯规，所以现在呢，这个球是进球有效的，场上的比分是1-0。这个局面势必激起北京国安队更大的欲望。手球，手球，这个球是手球啊，球没有问题。马宁居然给的是啊，马宁给到点球了。对。马宁给了点球，进球离进球才过了1分20秒啊，才过了1分20秒，还不到5分钟啊。这边又出现了一个手球，成都队把马宁团团围住，但是这个没有什么好争辩的。杨一鸣，杨一鸣是之前在沧州效力啊，现在来到成都，这个没有问题啊，这个没有问题啊。江翔又插到禁区里，这是周定阳吧，最后手碰到球。啊，马宁的位置非常好。对，这个球还有什么好解释的呢？这首先他不是在一个自然位置，也影响到了球。周定阳确实是成都队不可或缺的中场核心啊，他的硬度，他的覆盖能力是绝对的主力，他也是场上的队长。杨一鸣还在不依不饶，法比奥站在点球点上，他在上一场对阵海港的比赛当中呢，就打进了一粒点球。他面对的是年轻的门将简涛，简涛也是国奥队的门将。来自葡萄牙的前锋，在工体40,000多人的注视之下，球进了，比赛的第7分钟，法比奥稳健发进点球，把比分扳平。我们看到了啊，其实赛前我们想到了这场比赛一定是这个充满激情的大开大合的比赛。对，其实要不是这个点球这个时间耽误啊，应该是5分钟之内就有2粒进球了。对，就是因为杨一鸣一直在跟裁判理论啊，这个球至少耽误了2分多钟，所以现在比赛的第7分钟，法比奥迅速的就把比分给扳平了。4分钟丢球，7分钟点球扳平。简涛判断对了方向，但是法比奥罚的这个球推的角度太好了，对，质量非常高。这样法比奥也打进了个人联赛当中的第8粒进球，加上足协杯他已经打进10粒进球了。杨立云，哦，大了。还有菲利佩，哦，小心另外一侧。对，哦，这一侧现在江翔又回来，江翔又的防守非常的坚决啊，挡住了唐淼的传中球。唐淼这个赛季是贡献了6个助攻的，两个队都是强调进攻的球队，比赛确实好看。嗯。
这边是甘超，国安队的教练席上现在坐着陶伟。这场比赛之前呢，两个队都有着一个不错的近期成绩啊。国安队是连赢了大连人跟海港，结束了此前的三场不胜，是打出两连胜。哇，这是发飙的一脚射门。那这个是这个菲利佩的一脚射门。菲利佩是名左脚的这个选手，左脚是他的主脚。对啊，所以对于应该说张成栋来说，还是费祖莱沃来还。他们必须要注意他这个左侧这只脚。刚才镜头也是给到了张玉宁，张玉宁今天也是进入到了替补名单，上一场对阵海港的比赛当中他已经有过替补出场的经历，看上去状态还不错啊，但是显然还在伤愈复出之后的这段时间还不满足打首发的这个情况。李可回得很深，果然是坐到六号位的位置上。侯森把球打上来，杨立瑜一蹭，想跟王刚打一个配合，但是蹭得有点薄了。好球，好球！杨立瑜的断球，李可啊，向前的输送啊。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王刚在这一侧，朴成已经套边了，朴成套边，看看传中。朴成传起来啊，这球空中出了底线。五号是胡瑞宝，好球！哎呀，这个球、差一点啊！理查德这个下地啊，拿捏得非常准呢、理查德是来自奥地利的中卫啊，成都能够打到现在这个名次和位置，他是功不可没。成都整体的防守，其实在中场线我们是可以利用的。朴成差一点把球断下来，张向佑的拼抢，李磊也帮助了。成都现在这种向前传球还是非常非常多。胡瑞宝，这应该是有手球的嫌疑，但是成队重新获得球权、小心中间包抄的人，推二连、危险，还有危险了，危险了，侯森。但是在这一瞬间我们的防守啊整个是失效的。周定阳的一脚打门啊，好在侯森准备的非常充分。你看短短的现在比赛应该说11分钟不到12分钟，对手其实现在已经有威胁的传中已经最少有3次了。对，所以对手这种很直接的身后打法我们需要拿出对策来。其实李可的位置我认为其实可以往前提一提啊。对，杨立瑜自己带球突破摔倒了，犯规。其实艾克森对他的犯规啊，俩人应该是非常熟悉的。对，他们在恒大有过多年的配合。也正是因为
现在场上比分是1-1，两边的球迷的气氛呢也非常的融洽啊，大家同唱一首歌。注意二连，外围必须控制住，直接打门又反弹，有机会，哎哎，球还是拿回来了，嗯，杨一鸣，后场定位球，所有成都球员全部回来了，对，你看得出来他们对比赛胜利的这种渴望啊，众志成城。李可的位置呢，回得很深。就是李可踢六号位呢，不知道是个人习惯还是这个教练员特意的安排啊。他跟池中国踢的这个位置好像要回得更深。对，感觉不太一样，是吧？其实国安，你看现在持球攻的时候，基本上是打成了一个三后卫，李可是拖后的那个后卫，对。然后张成栋和恩加德乌分居左右两边，你就感觉他好像就不上了。对。这样我们在进攻端可能是少一个点。对，基本上等两个中后卫合拢的情况下，他才顶到前卫线啊。国安还是站住位置来防守。理查德，胡瑞宝，金明友。金明友虽然是个边翼位，但是在进攻上贡献的非常多啊，4个球3个助攻，啊，6个球，金明友打进了6个球。哦，你看他这向前传球啊，真是非常非常多。对，啊，传球出现了失误啊，应该是干超。帕拉西奥斯在上一场大胜深圳的比赛当中呢，这名球员是打进了2个球的，但是现在呢，场上他还是没有首发，因为有理查德、金明友、安德里戈和费利佩这4名外援在场上。其实成都队感觉像6个外援一样，因为有2个规划的。对。好了，安加德乌。哦，你看对手的反抢啊，多快啊，嗯！这个确实是成都队打得非常好的地方啊，否则的话，这个费利佩的，这是故意压人啊！他身后首先有一推，然后又大身体又砸在王刚的身上。哦，这球确实有一些诚心啊。对，高天意非常的愤怒，周定阳在平息怒火，但是这改变不了事实。首先他在斜后方有个动作，你看这个最后他把自己身体砸在王刚身上，这个绝对是故意的。王刚一直在地上还没有起来，现在队医马上进场啊，你看砸到肋骨了。王刚上个赛季好像就有过肋骨的骨折，嗯，这个动作太坏了。你看，哦，
就不知道能不能坚持了。啊，坏了，真的这一下非常非常坏啊。你看，首先他是推倒，然后把自己身体扔到王刚身上。哦，这是纯粹的对对手的身体攻击。他应该是因为肋骨啊非常是软弱的啊，他可能是胯骨这块是最硬的地方，可能是砸到了对他的肋骨上啊。因为肋骨疼啊，首先你就没法对抗了，二他的呼吸，对啊，你深呼吸的时候他会疼痛。希望王刚没事儿啊，但是这么长时间啊，对，我认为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你看他现在连直立行走都非常疼啊，我觉得他可能很难坚持，他也一直在摇头。是，其实对一现在啊，完了，让先活动啊。啊，其实现在对一也在问他的这个反应情况。你看他的深呼吸，他非常疼，他现在非常疼。我觉得这可能都不一定是骨裂，先等等啊。你看，那只有冯博轩可以代打这个位置。对，因为你肋骨出现问题了，你的呼吸就会有问题。那如果王刚受伤的话，对于国安队整个攻防两端都会有影响。我认为要尽快的做出决定了。对，王刚没有办法马上投入战斗，现在国安队是暂时场上少打一人的。哎，恩乃德乌出现了个失误，杨立瑜现在回到右后卫的位置上，甘超、周定阳、杨一鸣、唐淼。这个时候李磊在连续的跟安德里哥在对抗。边路的绞肉啊，这绞肉式的纠缠。国安赢回了球权，王刚现在暂时回到场上，但是啊，不知道后面他在跑一段之后是不是还会有反复，现在就看他能不能跑起来啊。我感觉很难。哦，应该，你看转身发飙，杨立瑜被阻挡了一下，发飙没有传球的点，所以被三个人包夹，球权就丢掉了。这球犯规是对的，高天意的犯规。今天高天意打的是八号位，之前呢受到国字号的征调，从国奥到这个从亚运队到国家队，中间也是缺席了几场国安队的比赛。啊，王刚应该不行了。换了，自己已经给手势了。对，就没法坚持了。哎，对手用一个非常不能见光的方式啊，让我们出现了减员。这个点必须得拿住，杨立瑜转过身来，还是被对手干扰，这球了又到了菲利佩的脚下，传过来金明友的传球，外围还有俩人抢在了一起啊。对，是周定阳跟李查德两个人上演了足球小将里的一幕，只不过就是球没有射出去。金明友也是一个特别能拼的队员啊。好，王刚已经趴在了地上，要换人了。王刚的肋骨肯定是出问题了，他可能必须马上去医院才行。你看他觉得呼吸现在已经很困难，我觉得很有可能
是出现了肋骨骨折的情况。对，你想菲利佩这个大身体啊，最少应该说是80公斤吧。嗯，你看他说喘不过气来啊。队长受伤不能继续坚持比赛，王刚也很沮丧，同时这也是国安队面临的一个非常紧急的一个情况。冯博轩临危受命披挂上阵。目前场上的比分是1-1，比赛才来到第24分钟。在菲利佩的暗算之下呢，国安队不得不出现一个重要的主力减员，换人还没有完成。啊，我觉得就说王刚可以躺在地上。对呀、啊，你就等换人完成了其实再下嘛。啊，这下没必要走下来，而且啊不着急马上非得要发球嘛。啊，因为刚才有队医进场，所以现在王刚必须还得在场边再等候。对，这个时候其实可以躺在地上让比赛先中断啊，然后我们赶紧去做换人的这个。他是不是还不太想换吗？对，他是不是又说不还可以啊，我看到好像把换人条又拿回来了，能缓过来点儿，但是你让他跑确实是很难啊。哎呦，就是你看他现在每次对抗你都会很揪心。远端远端一定要控制住，江湘又回来，好球好球，继续朴成、非常聪明。这是对手的一次报复啊。王刚又摆手了，还是想坚持啊？可能教练组确实是想要换，对，但王刚还是想坚持。王刚相信自己的身体，我们也应该相信他。嗯。南加德乌，王刚，来看这边。我认为还是要动啊。你看他已经不能正常的跑步了，能理解。哦，这是来自埃克森的一脚射门。能理解，想去坚持，但是一定要注意健康啊，这是第一位的。埃克森在我们两线之间啊寻找到了空间，这个就是刚才我们说的李可的位置一直是退得太深了，所以埃克森在这儿他也看出来了这块位置果然有真空，所以就把球带向这个方向。还是不行，王刚还是不行。其实这个早就应该这个做出判断。换了冯博轩，换下王刚，王刚确实还是坚持不住。北京国安队现在比赛来到第28分钟，冯博轩换下27号王刚。现在确实感觉对手的拼抢啊，要比我们主动，要比我们凶狠。对。啊，那现在一定要是，啊，应该说两强相遇，勇者胜。那你必须要在主场更体现出你这种气势。嗯。所以我们现在得拿出我们的气势来。
如果说前两场比赛我们心中的那个信念是为西哲而战，那现在开始我觉得可以为王刚而战。嗯，拼强队更统一更积极，你看对手非常是，你看他们的强悍，对，就每一个人在拼抢这件事上上的都非常快，对，而且他的拼抢应该说是整体的，他不是单一的，对，他只是离持球人最近的人是最快速的。果然我们的球权又丢了，这么踢下去会非常被动。成都荣城又获得了前场的定位球，对于对手的定位球我们必须要严加防守，而且现在要小心对手这个，哦，小心这种球相互提醒一下其实可以就漏过去了。比赛的第三十分钟，董博轩应该是第一次出球，有一个角球出现，安德里哥来自巴西的外援，他是顶替受伤的罗穆洛啊加入到成都的，在短短半个赛季的时间里面呢，他已经打进三个球，贡献三个助攻。哦，这一下对手是弯弓搭箭，但是高天意还是非常的勇敢啊，直接用身体把球挡下来。哎，这个是黄牌啊，必须黄牌，唐淼，这个是杨立瑜非常好的一个反击的机会，唐淼故意犯规，这是一个战术犯规，黄牌。嗯，整个身体都腾空了，用身体的重量加上手臂的力量拽倒了杨立瑜。黄木轩这种故意犯规啊，是对，实际上进攻球员是最恼火的。嗯，董博轩，哎，这胡瑞宝手上的动作啊好像很隐蔽，但是助理裁判是离得非常近的，就是你从这些细节，刚才唐淼的动作，现在胡瑞宝的动作，包括费利佩的动作，你可以看得出来成都这个对于这场比赛的渴望度太高了。嗯，而且你看他的防守基本上都是啊以多防守，你看他局部又变成了二防一。嗯，国安队前场在右边路获得了任意球机会，简涛，22岁，身高1.86米。高天意来主罚这个任意球，球到后门柱，注意二连，不能让对手倒出来，对，压住他，很好，把球权抢回来了。二防二，空间太小了，哦。球门球，这个是安加德乌在边路的小空间里展现了他曾经踢前锋的技术。对，好像从了今年一整个一年的联赛，好像都没有把
安加德乌推到锋线上哈。对，其实我们可以特定的时间看一看。嗯，就在打不开局面或者我们被动的时候，其实完全可以把它作为一种方案。阿彪没有拿到球，但是第二点高天翼的奔跑和拼抢是他的特点。可回来接了，直接找法比奥，被理查德靠倒了。对，这是犯规。理查德是来自奥地利的中后卫。这场比赛由于成都队啊，每一个动作都是用十足的力量在对抗，所以比赛间断很多，犯规很多。对，所以比赛被切割得很琐碎。但是这种比赛呢，就国安很不适应。国安希望有更长的竞比赛时间，让比赛流畅起来。对这场比赛，我认为到最后应该说竞比赛时间应该是不是很高。嗯。杨立宇打，打在人墙上。王博轩的转移球，好的，立起来，向上右，我们看看中间的包球。哎呦，这是理查德呀，把球捅出了底线，但是在禁区外躺着一个成都的球员，是周定阳。理查德向裁判投诉，周定阳就躺在地上不起来。来看看刚才发生了什么呢？啊！这个是法比奥准备转身进攻，周定阳在他身后，两人撞了一下，然后周定阳手上好像有个动作。哦，这视频裁判好像是介入了。嗯嗯，这个可能是需要介入的。周定阳在故意在激怒国安的球员，在激怒法比奥，然后呢躺在地上把事态公之于众。在等待视频助理裁判的查看。周定阳不达目的誓不罢休，喋喋不休的在马宁面前。啊，但是他把两个人都叫在了面前啊。嗯。没有。没什么问题。所以我们要每一个细节都要小心。嗯，成都有很多非常有经验的球员，你比如把王刚送下场的费利佩，你比如现在带着队长袖标的周定阳。但是现在来说，这种二分之一球，你就一定要比对手要更狠。对，要以暴制暴。成都推进的非常快，费利佩转移一下，好了，这样国安有时间落位。甘超、胡瑞宝、李查德、高天翼的奔跑呢，是让周定阳失去了接球的机会。继续向前，这是张成栋的解围球。非常的强悍，安加德乌的防守，哎，菲利佩又把球倒下来，传到中间，周定阳准备打门，又横敲，杨一鸣的传球直接被判断到了，好的，就要有这样的身体硬度，这球不犯规吗？你看对手的拼抢多么的凶狠、啊，对，
李雷又想敲到禁区，李可外围迎球就是一脚打门，这球打高了。成都队呢，在主场输给国安队以后，他们迎来了赛季的一个大低谷啊，连续的比赛不胜。他们在那之前赛季是不败的，对。但是最近五轮呢，他们又把成绩又扭转回来。这五轮比赛他们是保持了不败，三胜两平。上一场比赛直接送深圳降级啊，4-0大胜深圳。国安队的主帅苏亚雷斯只能在看台上，在一个角落里来关注这场比赛。这是还没有伤愈复出的张元和阮奇隆。来看看发表，发表在右路，你看对手又是二防一啊，传到杨立瑜身后，杨立瑜确实不太好处理，但是现在我们必须要防住这一波反击。哦，不能让对手这反击打成啊。对，这球打到了后点再打回来非常危险，多亏了这个空间被杨立瑜占据了。杨立瑜拿球，现在我们需要推进的速度快一点，这种身后球的犯规他就是希望你把比赛中断，就你国安进攻的时候就是让你中断。对，成都利用了他们所有能利用的身体上的对抗能力啊，把比赛踢得断断续续。其实成都荣城应该说今年联赛开始还是展现出了非常强劲的这种竞争力，但是随着应该说他们的进攻核心罗穆诺受伤，其实对于他们来说影响还是非常大的。对，而且呢罗穆洛呢只踢了半个赛季啊，都不到就贡献了8个助攻，你可以想象他在队里的作用。这是理查德的破坏，停赛的于大宝跟池中国两个人坐在一起来关注这个比赛。高天意呢，另外一个原因，现在他们排在第六而不是更高的名次，也是受到客场成绩的牵绊啊。他们客场是14战5胜5平4负，输了4场球，这个球必须要守住。在他们输的但是他们赢的这个5场球里面呢，他们客场赢过浙江，客场赢过海港，客场赢过山东，这三个客场的难度不言而喻吧。国安只是客场赢过海港，在山东在浙江其实全输球了。对，所以他客场其实打这些强队还是非常有心得的。那可能你对强队的时候，他更希望把比赛应该说打得支离破碎。对，但你弱队的时候，那恨不得他还希望比你还支离破碎啊。所以成都在对不同级别的对手的时候，他是有不同的战法。好的，进去了。哎呀，这个线路上刚好没有人。江彦佑注意身后，这一场比赛来回的这个攻防转换速度非常快，又是这个位置，就是两名中卫身前，我们现在总是出现一个真空。这脚射门是来自安德里戈，这个接球空间相对比较大了。来看看这边冯博轩上来能不能转移，不要丢。这边金明友选择走内线，金明友立起来站住他的左脚。对，菲利佩。对了，现在江阳又回来帮忙，甘超再分右边，唐淼的传球，菲利佩头球确实还是有优势，绝对高度，这没办法。法表
啊，法彪现在踢得非常的聪明啊，他知道对手要上身体，一过一要坚决，对，一定要坚决。张向佑啊，他停慢了，你看他这一停啊，身体已经应该说侧面冲进攻方向了。嗯，其实速度已经起来了，对手是静止状态在防守，其实很好过的。他一直其实想就是队友去插上，然后他去传球。其实刚才其实边路形成了非常好的一对一的这个场景。对啊，因为现代足球现在如果能够创造出一对一的场景，已经是非常非常好了。不过张又是赢得了一个前场的任意球，李磊来主罚。李磊双目放光啊，看看这个球传到什么地方。第一点拿到了，第二点没保护好。好，下来了，又把球抢下来，打门被挡了一下，这个球还在罚球区里面，杨立瑜在点。第一点要拿，冯博轩、李可、李磊重新组织进攻，调成调成这个赛季出场的时间非常少啊，但是他还是取得了一粒进球，就是在对深圳队的比赛里面，利用对手的年轻门将的失误啊，调成非常聪明的抓住了机会，但是从那粒进球以后就伤退了。对，其实那时候的朴成应该说状态还是非常不错的。上半场补时六分钟，李可在国安队一直是踢八号位的，今天呢因为池中国停赛他才打到六号位。其实他这个位置呢，我觉得通过这半场啊，他应该积累出更多的经验了。嗯，而且李可现在在国家队好像也是专门这个六号位的位置。嗯，这球干净一点，杨一鸣的身高也是非常高啊，1.91米。李可的突然来一脚长传，第一点拿到非常好，将要再拨过来，法比奥面对进攻方向，法比奥直接打门了，哦，导致对方的门将简涛是做出了极限扑救，但是简涛这个扑救确实也质量挺高。这个球啊，距离球门得有25-26米，啊，法比奥非常有信心。嗯，虽然是正脚杯的脚射门，但是还是有点弧度。嗯，哎呦，这个你看对方这个脚射，对，只要是你在这个地方慢了，现在是一个注意他左脚，就是 对，好的，非常好，聪明，非常好的防守。朴成非常聪明，但是对手的进攻还没有被打断。但是我们在中路的处理球啊，一定要加快。嗯，有时候你慢了，就说明你的提前观察不够。对，哎，你看这个费利佩啊，把王刚弄伤之后，下一个目标又是李磊了。刚才这个球他是有机会能收住脚的，但是他还是拿鞋钉跺下去了，看看有没有机会。嗯，哦，这下拼出去了，李磊。现在李磊是戴上了队长的袖标。其实江翔佑这一侧要更加的这种坚决啊。嗯，因为虽然跑动前插可能是江翔佑这个
更好的这种威胁啊特点啊，但是现在一旦有这种一对一的机会，还是要更加坚决，更加自信啊。再加上这一侧的唐淼，确实他已经有张黄牌了，嗯啊，那你去过他的时候，他一定会在动作上他一定会小心的。进攻还在继续，这是金明友在左路，这高天野的拼抢确实还是有硬度，朴成我们整体阵型必须把空间得占住，而且我们中间现在感觉好像是有点空啊，对，对手呢是3-4-3的一个站位啊，他中场虽然是四个人，但是他其中两个人是边翼位，中间呢我们其实人数上不应该有劣势，嗯，但有的时候对手一抢断，从中间一抢断突然再向前的时候，这个球啊已经整个应该说运行到我们整个前卫线的身后了，嗯，那可能对手更加主动的时候，那就显得我们中场是非常空了，对，冯博轩上，这种传球还是有危险，而且对手很难让你形成这种有效的进攻的组织，对，这脚转移球最后是唐淼在另外一侧拿到，国安队的前场逼抢还是要卡住对手的位置，李磊把球拿下来，张成栋，李可，朴成，朴成还是没法转身，范加德乌，好的，两线之间接到球，高天翼，李雷内线，看看中间发飙过度，朴成，对，没有机会，再重新来，范加德乌，哎，有人摔倒，但是马宁没有表示。其实今天马宁的整个尺度还是非常松的，嗯，就成都这种踢法呀，马宁如果哨再紧的话，这比赛就确实是很不太好看了，但是对于球员身体的保护，这个事儿是一定要严的，好了，现在马宁吹响了上半时比赛的结束哨，嗯，在充满了肉搏绞杀的这个半场比赛里，双方各打进了一个球，菲利佩开场第4分钟就进球，而北京国安队依靠法比奥在第7分钟点球罚进，把比分扳平，目前场上的比分1-1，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中场休息，北京广播电视台，北京广播电视台观众朋友，欢迎继续收看我们为大家直播的2023赛季中超联赛第29轮，北京国安队在工体迎战成都蓉城的比赛，现在马上要开始的是下半场的争夺，在上半场的比赛当中呢，双方是打成了1-1，正是现在屏幕上出现的法比奥为国安队打进了扳平的点球啊。那上半场呢，其实我们并没有占到什么主动，反而是成都蓉城踢得更强硬，对，踢得非常有侵略性，而且上半场的比赛应该说从内容上讲双方都不是应该说打出了精彩的比赛，但是应该说足够激烈，对，朴成已经很长时间没有出场了，那这场比赛呢我们面临着
多名主力的停赛，包括张稀哲、池中国、于大宝、张元还受伤，所以呢朴成披挂上阵。其实上半场的比赛呢，我们看到开场的多少还需要一些适应的时间，而且再加上王刚的意外受伤，应该说这场比赛对于国安来说难度还是非常大的。上半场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本场比赛的主裁判是马宁。上半场比赛北京国安队率先开球，那在下半场的比赛当中呢，穿着绿色比赛服的北京国安队是从电视画面的右侧向左侧来攻，开场以后呢，国安队并没有追求速度，先稳一稳。我相信经过上半场的比赛之后，两边在中场休息呢都会做出一些细节的部署。杨礼约这个向前传球，程度也出现了失误。我们的多名中场球员停赛或者是伤缺，其实对于我们中场的运转确实受到了很大的那种局限和影响。就是国安在中超里面呢，应该说最强的一条线是中场，我们先看看能不能进去。杨立瑜跟对手撞到了一起，但是这个球权还在国安队的脚下。来看看法比奥，也没有个人突破，没有办法摆脱，想强行冲过来，好像有手球啊，国安球员在投诉。哎呦，这下身体上来是够狠。来看一下法比奥突破，至少不明显吧。这是又是杨一鸣，杨一鸣在底线附近的一个犯规，杨一鸣觉得这不是犯规。江翔佑，本赛季江翔佑呢已经为国安队打进了7粒进球，有4次助攻，直接参与11粒进球，效率是相当惊人的。国安现在获得了离底线非常近的一个前场定位球，还是高天意来主罚啊，看看有没有战术这种定位球啊，就感觉这球好像像个短角球。非常接近底线，裁判员呢发现在死球的时候双方还是有不少的这个身体接触，张成栋和胡瑞宝。马宁把两个人叫到一起，胡瑞宝今年27岁，他是陕西籍的球员，之前在多支球队都效力过，其中包括广州恒大。还是他们两个人，马宁示意你们分开。嘿，你看他还是手上有动作。哎，你看大家摔在一起，然后马宁也没有，哎，怎么了？这球是不是？确实手上有动作。胡瑞宝黄牌一张。就是那这球就这个球重发是吧？对，应该是重发啊。就如果活球状态下他犯规的话呢，这还是在罚球区里面，那黄牌的话呢应该就是点球了。哎呦，危险。我说前点李可吧。李磊。李磊抢到了前点。简涛在下半场的比赛呢要
在国安北看台这一侧来镇守成都队的球门。发飙，调成李磊，李磊想第一时间啊找到江祥佑。你看，确实我们的中场啊没法去运转，只能打身后。这是发飙。发飙这个防守还是绝对有侵略性的。成都荣城的替补球员都在做热身了。上半场的时候我们已经跟大家介绍过，这场比赛呢双方都是必须取胜才能继续保有去争夺下个赛季亚冠参赛资格的可能性，所以比赛非常的激烈。对，平局的结果对于双方来说都无法去接受。对，接下来双方都是要谋求自己的第二粒进球。安家德乌，这下应该是冯轩慢了。甘超，甘超的特点呢也是很能跑。甘超今年28岁。又是定位球啊，同时进行的那说争冠这个有意义的比赛啊。上海闪港现在1-0山东泰山。但是他们在上半时最后时刻呀被出示了3张红牌。好的，这第一下还是顶出来了。王家德乌解围不远，危险危险危险，这球没有越位吗？有没有越位？胡瑞宝的进球是越位，越位了。进球无效，场上比分呢还是1-1。这个球虽然有折射啊，但不是防守球员主动处理球。对，越位没问题。保级大战青岛海牛2-1大连人。其实青岛海牛呢保级应该已经不太危险了，保级系数很高。对，而且是先2-0啊。对，然后大连人扳回了一球。但是南通之云领先了。最后这两轮同时开球的比赛呢，很多场都是争冠呀、保级呀、包括争亚冠资格都充满了悬念。这下被对手断球，正面球门的方向，注意注意脚下，一定要警觉。侯森最后在绿马线上把球得到了。安德里哥，哦，还是先传啊，一定要传导起来，因为你带球是最慢的进攻方式，不能让他起脚。好的，李磊把球断了，侯森再交给李磊。调整带球变向，这个球呢是被周天阳犯规了。对，你看始终啊，我们通过中场现在唯一的方式只能靠带球。所以目前的这个配置我们的运转还是不流畅。所以你既然是带球，那你有的时候可能能过第掉第一个，那对手第二个马上上来的情况下，他很容易应该说就给你的整个进攻节奏打乱。
你看现在，而且从后卫线直传前锋线的这个直传啊，我们的前卫线一定要对他有控制。对，李可停下来调成这个接球位置，有利于向前推进啊，小了，传球力量小了。周娘的向前，杨一鸣给查德，其实成都龙腾升上中超以来已经有三次跟国安队在联赛里的对垒，国安队是两胜一平，如果算上他们升超之前那一次足协杯的交手的各项赛事，两个队一共有四次交锋，国安队也保持不败啊，是三胜一平。成都最后一轮的对手呢是主场对梅州。嗯，成都在第一循环就是输完国安之后去客场输给梅州，带来了一个两连败，但是这回他们是主场啊，完全不同。国安队现在进攻上确实得想办法打开局面，因为现在很难啊形成这种射门啊。好啊，挤过去了，这个球有没有犯规，裁判认为没有。杨一鸣的确实啊，这个这球红牌吧，这个球得是红牌吧。对，没有问题，这个必须是红牌吧。班超被直红罚下，这是明显对人的一次犯规，这是带有强烈伤害意图的犯规。法表非常痛苦，希望他没事儿啊。再看，看看这个球，剪刀脚啊！他知道这个动作会对对手造成极大的伤害，但是没有任何的收力。甘超被直红罚下，他需要迅速离场。而且就是这个动作做完了以后，自己还觉得很无辜啊。对啊，还觉得很无辜，这还有什么好解释的呢？他都已经双脚离地了啊，整个身体飞起来的剪刀脚，而且马宁非常果断，第一时间就直接掏出红牌。但是法比奥这一下，哎，如果再，我觉得先踢好球，想踢好球先端正态度，对，这是最重要的。发表这下可能也很危险。现在镜头上播放的是双方在之前的一些精彩画面，两个进球啊，菲利佩的进球和法比奥罚进的点球。法比奥站起来了啊，应该问题不大。对啊，他好像跟艾尔森好像是，虽然还有张玉宁跟王子铭，但是呢很显然法比奥现在在攻击线上对于国安来说是个不可或缺的存在。甘超必须离场，这样呢对于徐正元来说他得调整，因为在他的3-4-3的一个体系里面呢，甘超是中场的后腰，这个位置还是很关键的。这样直红也意味着他接下来肯定会缺席赛季的最后一轮比赛，他的赛季已经结束了。法
达彪看来是缓过来了啊，问题应该不大，也希望他真的没事儿。啊，因为这种动作是确实太危险了。对，这不顾及对方的安全，而且一定是，如果真受伤的话，肯定是很严重的伤。嗯。所以成都呢，这场比赛确实是拼啊，但最后呢，就是拼也是要讲方式方法、讲原则的。比赛的第60分钟，全场又一起高喊“国安，国安，北京国安”，整个喊声非常的肃穆。哇，这一脚的任意球，李磊打高了。现在我们还得在进攻端想办法，对方少打一个人，这对我们的还来说肯定是有利的，但我们怎么来利用？唐淼直接传了，哎呦，这个球多亏了人家德乌的速度很快，二连。二连再传被挡，高天一的拼抢，这个是，哎，边旗应该是给的国安的球啊，边旗给了国安的球啊，我觉得边旗的角度要比主裁的要更好吧。跟高天意的拼抢，首先这个球没有犯规，而且确实是唐淼把球给碰出边线的，啊，判了任意球是吧？嗯。唐淼打到后点，危险！哎呦，这近距离的头球的解围，恩加德乌的解围，靠住他。第二点，哎呦，哦，这个球擦着远端立柱出去了，麦克森。啊，侯森一直说没有碰到球。对呀，侯森说他没有碰到啊，确实没有碰到啊。马宁改了，不是角球，什么球？团队现在的高位控球，高天意，安加德乌也压过中线了。对，对手现在少一人，其实对于我们控球来说是一定有帮助的。嗯。现在从站位上来看，先看这个机会，好的，敲回来打门，这个被简涛给扑出了。杨立瑜这球打的其实质量很高啊，这球要是往中间端的话，可能，我就是发飙这一侧可能会更好一些啊，因为你进门柱呢，守门员肯定是他的第一防守选择啊。
阿贝尔这个位置其实是空的，在那一瞬间。来看国安队的角球机会，前点被破坏。从成都的站位来看呢，应该是安德里戈退回到了中场，跟周振阳来搭档中路，相当是一个三四二的一个站位了。对，要更加有耐心。防守的时候其实退成了一个五三幺。其实这种球多一些传导啊。要把球传起来，传起来才能让对方显现出人数上的劣势。啊，不行，这个时候可以犯规啊！对，我们二点球啊，你要切，对，黄牌，这个黄牌是值得的。高天意，菲利佩很痛苦地捂着自己的右小腿。嗯，他的膝关节好像是，好像是掰了一下。成都要换人了。哦，理查德下。他是要变阵了吧？但为什么换理查德啊？对，因为要换上一个外援。帕拉西奥斯上，成都蓉城队外七号帕拉西奥斯。另外穆塔利夫上，两个进攻型的球员。穆塔利夫呢也是攻击线上的球员，所以他肯定是变阵了。嗯，哎，对一上来，这个菲利佩不下去吗？这对一上场以后，菲利佩是要需要下去的。这时候，国安可以抗议啊，方浩要上了，要把吃到黄牌的高天意换下。对吧？菲利佩还在场上啊。让方浩换下高天意，国安队将会怎么站位呢？哦，啊，变四四二了是吧？现在国安队的阵型调成了四四二，方浩上来直接打到前锋的位置上。嗯，蒋南佑放好前插，这球是方浩放出去的。比赛已经来到第七十分钟了，决胜的时刻已经到来。当然这个时间段也是双方体能可能会透支的情况会出现。方浩撩了一脚，这个球呢打在自己身体上出了界。周定阳
现在成都的基本站位是一个4-4-1，换下一个中后卫之后，啊，他们变成了一个四后卫的阵型，唐淼就彻底成了一个右后卫，左后卫是金敏友，然后中间是胡瑞宝、杨一鸣。好的，现在呢，他们的防守宽度其实因为这个阵型会被削弱，所以我们要多一些转移球，利用两个边路。而且我们现在需要在前腰这个位置有人去拿球。哎呀，差一点啊！刚才蒋翔耀如果能把球领进去的话，很可能就形成单刀了。好球，好球！哎，这球，这球有犯规吧？这个球不犯规吗？刚才蒋翔耀直接是被对手推了一下啊，感觉。我们再看一下啊，李可跟朴成现在打到双中场，这绝对有犯规啊！这个手是杨一鸣，但是马宁没有给。给了一个球门球，北京国安的主教练苏亚雷斯也站起来了。成都现在必须得打防守反击，就这场比赛成都龙城给到这个肢体上的冲撞啊、推搡啊太多了。我们现在应该把整个的防线要提上来，因为我们现在多一人。哎呦，这帕拉西奥斯是个速度非常快、身体很强壮的球员，不能让他这么带啊。但是刚才看帕拉西奥斯这两步跑啊，感觉还真是比较沉啊。对，所以上一场比赛打进两球，这场还没有换来一个首发机会也是有原因的，空间太大了，危险，球进了。这是费利佩把李磊压在身下，头球把球打进了球门。但是你不能让他随便的这么传中啊，因为你现在比他多一个人。场上比分在第73分钟的时候被改写，变成了2-1，客场作战的成都龙城领先。这也是费利佩个人本场比赛的第二粒进球，赛季的第11粒进球。这样对于国安来说情况就非常艰难了。这一下打到左路，冯博轩靠近，但是我们的那一侧空了。对，这一侧全是空的。成都龙城队21号队员菲利佩攻入一球，金敏友再敲回来，这边的传中就显得很从容。菲利佩已经杀到六码区里面，这个头球再想拦是很难拦住的。对，而且我们既然比对手多一个人，中场，我们撤掉一个中场去顶到前锋，那你还是没法去控制整个比赛节奏。对，朴成只能回来在很深的位置来组织，但是朴成的特点呢是在禁区前塞那脚威胁球啊。这么打成功率不会太高，头球再点回来，机会打门，还有机会。江佑的打门被挡出了底线，国安队换来了一个角球。还是没过前点，
国安队不得不换人了，这个时候要把杨立瑜换下，换上张玉宁，那应该是把方浩挪到边上，张玉宁跟法比奥打一个双中锋。北京国安队换人，九号张玉宁换下十七号王立宇。这是张玉宁伤愈复出之后首次的主场亮相，所以有的时候你可能多加一个后卫啊，你看似防守人数增多了，但是防守体系如果不好的话，其实还不得不增加啊。那你前锋其实是一个道理，那我可能想攻他，那你放两个前锋，放掉一个中场的话，可能未必应该是现在需要解决的问题。对，就是我们前面进攻不流畅，我们得知道我们的进攻不流畅的原因是什么，得解决这个原因。朴成转回来，既然我们多一个人，你就不能让他随意的来去传球。好，很好的反抢，给到身体，这是很强硬的一个前场抢断。张玉宁，伤愈复出之后，在上一场的比赛替补出场，已经展现出了很好的身体状态。嗯。张玉宁继续在拼抢，我们现在需要拿出我们的死磕精神了。现在比赛已经来到第七十七分钟了，没问题，继续向前。啊，我认为现在你要去掉一个后卫太有必要了。嗯啊，因为这个比分对于我们来说没有任何意义。对，而且现在我们哪怕只打进一个球扳平也没有意义。对，没有任何意义。对，我们必须得打进两个球，而且每一个人都是在带球。这时候李可上来直接把帕拉肖斯放倒了。帕拉肖斯是来自哥伦比亚的边锋，对，你在进攻当中，哪怕应该说三前锋这个边哪怕进去让我们的边后卫顶上来，其实都是可以的。现在是中后卫南加德乌带球推进，董博轩把球立起来，看看这个传中球，在后点啊被对手的杨一鸣把球给解围了。啊，是唐淼，朴成控制下第二点，张玉宁、安加德乌、安加德乌分边，李磊、朴成，现在国安队阵型把宽度拉到了极限。嗯，如果不能一脚出球的话，在这么密集的防守站位当中，你是很难连续控球的。国安球迷的表情都非常的焦急。斜线四十五度角再传，对方都是正面防守，这种传球也很难传统。朴成看到身后的空间了，看看这球第二点。
们的进攻现在一筹莫展呢。看看加德乌上来，离合起球，角球，这边成都准备再次连换两人，唐鑫要上场，这是唐淼的孪生兄弟。我们现在基本上只能是靠四十五度起球啊。李磊角球，这次开到终点，中间调成连续的角球，唐鑫准备出场，还有冯卓毅。对，冯卓毅好像是个防守型后腰啊。对，这样唐鑫换下唐淼，属于哥哥换下弟弟。唐淼也已经是33岁的球员了啊，拼到了第82分钟，然后另外一边呢换下了外援安德里戈，这样把攻击线上的球员再撤下来一个，换上一个防守型的后腰。成都柔船队外援3号唐鑫换下20号唐淼，6号冯卓毅换下18号安德里戈。看看这一侧的角球，头球在禁区里的混战能不能打进，还有安加德乌来控制李可，好的，顺进去，进去了，传回来，六八区里的混战呐、球门球吗？这是球门球吗？好像是给的球门球。发飙显得很不支持这个判罚。就是张雨宁突破传中。这个唐鑫换上唐淼好像位置都没有变哈、对，所以都是右后卫。有的时候唐鑫也是可以客串左后卫。对，我说那可能机会，好看机会进去了，好机会，单刀打进，起脚晚了。发飙发飙啊，今天简涛啊有如神助啊，最后一下趟的可能有点大了，离守门员可能太近了，犹豫了，他犹豫了一下。打还是不打，犹豫了一下，有的时候犹豫就会败北啊。这球给黄牌。恩加德乌，而且这球恩加德乌他张开手，他是为了保护自己，他并没有一个击打的动作。这下危险，在禁区前弧顶处，然后两个人关门把球给锁住了。
达标，背身拿球现在越来越困难，他可能有点没劲儿了。好球啊，李磊抢得非常非常的凶悍，李磊把球断下来然后交给法比奥，但是法比奥的背身还是被对手侵犯。这个球马宁示意呢进攻有力，继续进攻，但是在球死球之后转过身来对成都队的球员进行警告。成都整个后防线已经压得非常扁了，他现在已经分不出三条线了，好像只有两条线。那现在是一个差不多是630的一个站位了啊。时间确实所剩无几了，已经到了86分钟。把球开过半场，果然还得把球放在脚下踢啊，不能太着急。嗯，方浩要快速向前，又被菲利佩把球给拿下来。来看看帕拉西奥斯，他自己带球向前推进，推进速度确实非常快，张成栋已经补防过来，帕拉西奥斯自己脚下一滑，但是菲利佩居然把这个球给拿到了。帕拉西奥斯再传，这球俩人好像是自己带变成了传球。李磊分别到江湘优的脚下，你看我们很难通过中场，对，只能靠这种传球，但是成功率它会很低的。而且我们看见李可的位置，他一直在中后卫的位置，我们需要现在中场要顶上去。本来我们现在中场就少人，对，中场中路只有两个人。你所谓的442，我们现在两个后腰都不在中间那个位置，你很难形成很有效的进攻。姚成整个节奏打得太慢了，你只有快速转移球才能把对方站位非常密集的防守给撕开。很好的利用了空间，但是这一次李可的套上呢还是没有传球的线路，被对手把球挡出了界外。看看这个角球，差一点啊，顶到了，但是被干扰，很可惜啊。发表比赛已经进入到第90分钟，常规时间的最后一分钟，下半场呢出现了很多停顿的情况。张元现在已经坐不住了，需要一侧有包抄，包括二点，对，就是现在我们，你像李磊拿球的时候需要冯博轩那一侧快速的向前。
死球状态下吕可吃到了一张黄牌，六分钟下半场补时只有六分钟。塔勒肖斯将又犯规了，李可也是摇摇头，这场比赛踢得非常的郁闷，每一步都很不顺畅。这是刚才李可吃牌的画面，看看国安队能不能在最后的这几分钟的时间里创造一些奇迹，这一点要拿住。朴成机会，我们是需要打这样的配合的，但是我们始终没有能够让对手的防线真正的动起来。对，李磊拼下第二点，然后看看这一下保护朴成，直接传，守门正面出击把球给打出了进去。玩家的乌好像现在就是打到中锋的位置上了，玩家的乌法比奥啊，还有张玉宁，这几个球员啊，构成了差不多三中锋的一个强攻阵势，但是我们的进攻还是不够有效率。现在只有张成栋一个后卫啊，还有二点，注意二点甩过来，有没有机会打门，球进了，法比奥零角度破门，零角度的凌空勾射，还有时间，但是还要时间啊，我们现在没时间庆祝，我们要赢。对，平局来说对我们没有意义，而且上阵补时本来我认为给的就不太够啊。北京国安队攻入一球，进球队员29号法比奥，将法比奥的联赛进球数达到了9个了。这球没有犯规，没有越位，没问题。而且法比奥看到出击的门将呢，在凌空的情况下把球挑进了球门，这个很重要。技术运用的非常的恰切，很巧啊，这球打的非常巧。对，那如果他之前那个单刀要是也能打进，现在已经帽子戏法了。现在是必须到了死磕的时候了，房浩要传球，房浩得传起来了，力到禁区里是可以的。第一点还有机会，第二点差一点点，球门球，法比奥也非常着急。简涛肯定会延误一些时间，
这球好像打到胡瑞宝了呀。这一侧有机会，机会，机会，上前，上前！啊，这个时候前面有接应是可以传球的。立起来到远端，第一点没有，第二点保护住，第二点保护住，冯博轩，冯博轩还可以再拿，冯博轩再传回来，两次传球都被顶出来了。这反而是成都的反击机会，费利佩，成都也是要赢的，成都也不甘于平局。帕拉西奥，帕拉西奥斯连续过人，连续过人，大门球进了。我们在全力强攻的时候丢失球权，最后被对手成功的打入反击进球。帕拉西奥斯，这个应该是个绝杀球了。绝杀球！啊，这个时间来说确实是。成都龙王队七号队员，场上比分变成了3-2，三比二。成都全队场上球员、替补球员全都跑到了客队球迷看台前，疯狂庆祝，这就像赢得了一场决赛。而国安球员这个时候长时间跪在地上，难以起身。帕拉西奥斯连续过掉我们两个球员，推射得手。这个时候所有的球员其实都已经体能耗尽了，李磊、李可全都无法阻挡帕拉西奥斯，他这两扣最后打球推入球门。但是作为李可，不能让他轻易的变到内线啊。马宁直接吹响了全场比赛的结束哨，这样这场确实惊心动魄的大战结束了。而北京国安队收获了在新工体的第三场失利，我们在主场2-3输给了成都荣城。成都队像获得了冠军一样庆祝他们的这场胜利，他们确实有理由去庆祝。这场比赛从头到尾，他们对战术的执行非常坚决，而且赢球的方式是在伤停补时被扳平的情况下再反绝杀赢下了比赛，而且他们战胜的还是北京国安，在客场，在工体，非常激烈的一场比赛。结束我们这场比赛这个比赛内容的部分，接下来我们先回到演播室，然后还会跟大家我们一起来分享一下在现场啊，在现场整个赛后的情况，因为这是北京国安最后的一个主场，赛季最后一个主场，非常令人我们不愿意看到这样一个结果啊，但是这毕竟是赛季最后一个主场，球员的情绪都很低落，都很郁闷。应该说也是今年工体的最后一场比赛了。执行教练陶伟到场上去安慰每一个队员，大家对于这场失利都显得极度的失望。本场比赛最佳球员，成都荣城队21号费利佩。不过15场主场的比赛到现在全部结束了。即便我们最后输掉这场比赛，我们回过头去望一望这个赛季几个月以来的15个主场，我们会感觉到在工人体育场我们度过的这15个90分钟里面有很多令我们难忘的瞬间。而现场每一场比赛都会有4-5万名的球迷，而在每场比赛当中每一个个体都在书写着一段故事，这就是数十万个故事。应该说这15个主场15个节日，我觉得有的时候酸甜苦辣各种滋味。成都队还在疯狂的庆祝，他们有理由去享受这样一个深秋的晚上。确实他们打出了一场
他们想要的结果，并且在内容上也是他们设计的非常完美的一个过程。对，而且这场比赛的胜利也让他们的现在暂时的排名也已经超过了北京国安。对，联赛的第二轮，倒数第二轮，现在应该所有的八场比赛都结束了。嗯，成都的庆祝还在继续。上海海港跟山东1-1，那这个比分结束的话也对，哦，现在还没有结束。哦，那么上海海港在被罚下三个人的情况下，山东下半场只打进了一个球，也确实。啊，没有，中场是三张黄牌，啊，是海港两名球员被罚下，山东还有一名被罚下，是一共三张。现在等于是9-9，费尔南多也是红牌被罚下。嗯，即便是输球了，即便大家都非常落寞，但是现在呢，我们可以听到全场40,000多人齐声在高喊国安国安北京国安。球迷们在比赛结束以后的这三分钟的时间里，其实也是在非常抑郁的情绪下，在低落的思考中，但是很快人们就能走出这样的低谷，这样的情绪低谷。所有的人都在高喊北京国安的名字，因为这是我们心中的信仰，这是这个城市的名片，这是代表着北京人的一种价值观的称号。嗯，失利并不可怕，这也是足球的一部分，但我们需要总结我们为什么会输掉这样一场比赛。对，队员们也是拿着我们的横幅，2023感谢一路同行，2024我们工体再见。这也是俱乐部作为对主场球迷的一种回馈，用这样的方式向这个赛季的工体主场说一声再见吧。尽管这一声再见伴随着这样一场失利并不完美，但是足球就是这样，这就是我们的生活。而且这15个主场我们纵观下来，我们获得了8场比赛的胜利，平了4场，输了3场。我们在那些更多的享受胜利的夜晚是如何畅快的伴随着球队一起走过，这些都是收获。应该是法比奥在赛后要接受我们场边的采访，接下来我们进入到赛后采访。在比赛结束之后，好像你有一很长一段时间都沉浸在一种沮丧的情绪当中，能不能跟我们说说为什么？Normal, né? Queríamos ganhar. Acho que a equipa merece a Liga dos Campeões e sabíamos que este jogo era fundamental. Para, mas é difícil, é difícil. Marcamos ali no último minuto.E depois sofremos o golo, não é nada fácil, não é? É, filho. 这种悲伤也是很正常的，因为我觉得我的队友们还有我已经拼尽了全力，我们值得一个更好的结果。尤其是赛季最后一场比赛在主场，我们希望一场胜利吧，所以现在的心情非常难受。截止到目前为止，应该说对于你加盟国安队，你个人的表现其实是非常令人满意的。你目前为止联赛已经有9个球，你对到现在为止你对自己的表现你打几分呢？9 goles hasta ahora, ya he hecho 9 goles. Usted puede decir a nosotros está contento sobre eso, o no, porque usted ya ha hecho un grande trabajo. Oh, los goles no me interesan. Yo quería victoria, mas fico feliz pelos goles, pela equipa. A equipa ajudou muito. Agora é trabalhar e vamos para o último jogo.其实我更希望的是一场胜利，因为我所有的队友们都表现非常出色，这不是我自己的功劳，我的进球也是跟队友们一起努力才取得的。在赛
前有知道这场比赛的结果，对于我们对于下个赛季亚冠联赛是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决定吗？Sabemos la importancia de este juego. Si ganamos, podemos tener derecho a jugar el próximo año Champions. ¿Usted sabe? Sí, sabíamos. Nós sabíamos disso. Mas só que não, sabíamos que não era um jogo difícil. Não era um jogo fácil. Era um jogo muito complicado. Tivemos muitas baixas. Xija não está. O Dabau não está. O Cher não está. O Anga agora não está. Mas...Tivemos que lutar com os jogadores que tínhamos, fomos para a luta, não é fácil. Era o primeiro jogo do Piau, do Gal, tiveram muito bem. E agora é lutar, não temos mais nada a fazer.其实赛前我们都知道这场比赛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但是这场比赛确实也非常困难，因为我们有很多的队友都不能出场，包括希哲他停赛，包括大宝也不在，包括池忠和也不在，王刚也在赛场上没打多长时间就由于伤情就下场了。包括天意和刚下场的朴成也都是很久没有打比赛，所以这种情况下对我们来说是影响很大的。还有最后一场球，也希望你能够竭尽全力和国安一同的战斗，同时更希望在下个赛季能够看到你非常优异的一个表现。Sim, vamos lutar até o fim. Temos mais jogo agora no Shenzhen.Queríamos dar uma vitória aos nossos adeptos, que tem sido fantástico, e agora é lutar o último jogo, e tenho a certeza que esta equipa bem montada, próxima época vamos dar muita luta e vamos chatear muitas pessoas. 我们也会拼尽全力打好最后一场嘛，因为赛季还没有结束。我相信这个团队在明年会有一个非常好的表现，因为我们值得一个好的成绩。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这是我们可爱的球迷脸上最生动的表情，也是他们此时此刻心情的写照。尽管举着横幅，本来应该是一个非常欢快的场面，但是因为这场失利的到来，我们无法实现我们的赛季目标了。这是球员们在北看台面前聆听着球迷们的歌声。失利谁都不愿意面对，但是我相信这样的失利会让我们变得更加坚强。我们虽然没有办法实现下个赛季打进亚冠的愿望了，但是这必然使我们在逆境当中拥有更强烈的对于更好名次的追求。球队确实还存在很多缺点，很多缺点，但是我们需要这个成都队在这场比赛当中获得胜利。那么在不利的情况下能够最后绝杀取得这场比赛的胜利，怎么评价球队队友在这场比赛当中的一个表现？ Parabéns esta vitória por Santo, uma jogo muito importante. Você marcou dois, muito parabéns. Mas tínhamos desvantagem, perdemos um jogador. E como é que o nosso colega pode ajudar a equipa e fazer o último gol? Avaliar a performance dos seus colegas.Não, acho que a equipe está de parabéns, né? A gente jogou já outros jogos aí com um jogador a menos, o Shanghai, a gente conseguiu vencer. Eu acho que a gente ficou tranquilo, né? Todo mundo acredita ali em todo mundo. O Chengdu agora está começando a se tornar uma grande equipe, vencendo grandes jogos. Vencemos os maiores aí da liga. Então, todo mundo está de parabéns, estou muito feliz de poder ajudar. Você me sabe aí que no dia a dia eu me cobro muito, muito.E eu queria muito melhorar meus pontos, estou muito feliz hoje por esse grande jogo aí que a gente vencemos. 在这种大场面之中，我们的球队经常也很经常打出伟大的表现。比如说打上港的时候，我们虽然说也是少一个人，我们也是通过绝杀我们取得了进球。我们已经习惯了在这种重大的比赛中有伟大的表现，非常开心我能够助攻我的队友，取得精彩进球。我们会习惯这种大场面，我们经常在打我们比我们取得高排位的对手，我们经常取得胜利，我们已经做好了准备。其实每一次成都和国安的比赛都会打得非常的精彩，那么他自己也会在比赛当中有非常好的表现。打国安他是有什么心得吗？ Quando você sempre jogava contra o Beijing Guan, você sempre tinha boa performance. Por que você gosta deste adversário do Beijing Guan? É uma grande equipe. Eu acho que nosso time faz bons jogos contra grandes equipes. Eu acho que não é só eu. Muitos jogadores fazem.Então talvez a gente pode, sei lá, se concentrar mais, sabendo que o jogo é mais difícil, né?
Então a grande equipe é a hora de um grande jogador mostrar o seu trabalho e graças a Deus eu consigo fazer bons jogos contra as grandes equipes. 不只是针对北京国安打出很好的表现，我们只要打强队，我们都会做好特殊的部署，我们所有的球员都会更加的集中注意力。我们所以说，不止我有好的表现，我们所有队友有好的表现，这样才能取得进球，才能帮助我们的球队，这样我们球队才能胜上一个层次。2023，感谢一路同行。2024，我们工体再见。工人体育场的大屏幕上也打出了这样的标语横幅，这是球队和球迷鱼水情深的表现。好吧，让我们结束这个赛季的主场，抬起头来，因为在下个周六我们还有最后一个客场的比赛，客场对深圳。